我们接下来要带大家一起看平衡的这个单元。化学平衡，好。我们回顾我们一路走来，讲了结构，讲了物质的结构，它的从 quantum 它的量子力学来看，每一个物质它本身的量子结构，那这里面有它微观下面的这种振动啊、转动啊，还有电子结构，那这些结构都决定了它的能阶以及它跟其他物质会发生什么样的反应。那么反应的时候，可能由动力学的范畴来控制这个反应它怎么进行的，它的反应级数，然后它的这种机缘反应。那么最后它这个反应它是一直无止境的反应下去，还是说反应到某一个 point 的时候，它会达到平衡？会达到平衡。那什么时候要达到平衡？还是这个反应它能不能够从向左走或是向右走，是由什么来决定的？就我们刚刚才讲过的热力学嘛，它来判断这个反应它要向左走还是向右走，还是说它是处于一个平衡的状态，这个是由热力学的范畴来决定。那热力学里面有很多的重要的热力学参数，比如说 enthalpy 熵、含啊 ，entropy 含 ，entropy 熵啊，还有 free energy 自由能这些因素来控制。好，那一个反应它到某一个 point 之后会达到平衡，好，平衡。所以平衡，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讲的单元的话是平衡这边哈，就是课本上面的六七八这三章。他把它分成六七八，但是都是围绕在探讨平衡。那但是其实平衡大家以前国中高中有已经有学过一些基本的概念，对不对？好，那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学过了动力学，学过了热力学的话，我们再重新回过头来再看平衡的话，看你们会不会有不同的视角来看平衡的这件事情，或者是更深刻的来看平衡的这件事情。像我们这次考试那个，不是考了 glutathione， 对，那不是在课堂上有带着大家算过了，这也是一个平衡的问题嘛，对不对？一个平衡的问题，当平衡被破坏的时候，你的体内的这个生物有一些很多生化反应，它是由氧化还原电位在控制的。所以当你这些平衡一旦被扰动了，被改变之后，氧化还原电位可能就会受到改变，那它接着可能会改变到我们的细胞的一个 cycle， 或是说改变了我们体内的一些正常一些生物的功能。对啊，所以这个都是平衡的一些问题。那像不光是我们体内的平衡哦，我们整个环境也必须要处在一个和谐一个平衡的状态，比如说人跟整个地球环境之间的一个平衡，当这些平衡被破坏的时候，它一定会有一些扰动嘛。根据热沙特列原理，我们从一个比较大范围来看热沙特列原理的话，当被扰动的时候，它平衡一定会往某一些方向走，来减缓这一些扰动所造成的影响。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地球的扰动非常的剧烈。跟大家介绍一个字 homeostasis， 有没有看过？这个字有没有看过？来，赶快查字典。恒定，或者是体内平衡，一个动态的平衡。要你们查是让你们去按这个字，你们就对这个字有初步的认识。Homeostasis， 它是一个动，它也是一个平衡。那这个平衡，可以指的是我们体内的一个平衡。那也可以，比如说指整个地球的平衡，环境的平衡，环境或者是人跟环境之间的一个平衡啊。所以它其实跟 equilibrium 其实是有一点等义，但是它更特别针对的是我们体内啊，或者是整个环境之间的一个平衡，它的那个
视野更广一点啊，这个字介绍给大家。好，所以我们来复习一下平衡的基本概念好了。来，我们看一下基本的概念，平衡这边有哪些？有平衡常数，这个很简单嘛。好，我们这个好 KC 跟它的那个最后平衡，还有 reaction quotient 是什么？反应商数啊，然后怎么去用啊？然后当一个系统它本来在平衡的状态，然后被破坏掉之后，你怎么去预测它的方向？就好像都已经是大家都已经知道的事情，所以这边我们说是复习。那平衡的概念你掌握好之后，其实对其他所有的，比如说酸碱的平衡啊，或者是溶度基的这种平衡啊，都只是同一个问题而已，只是用在不同的系统。酸碱平衡就是只是去探讨它是酸还是碱啊，或者是氧化还原的平衡，都是同一个大原则下面，然后去看不同的种类的反应它的平衡怎么走而已。所以你大原则掌握住的话，你就可以无往不利啊。然后一些相关的计算，以前有没有算过 KP 跟 KC 之间的关系啊？有吗？哈，好，然后意象之间的平衡，好，然后平衡跟自由能之间的关系，什么关系？ Delta G 跟平衡常数有什么关系？好，王者还记得，还好没有马上考完就忘。Delta G 零等于负 RT。OK， 好，所以平衡的话，它其实背后更深层的在操控的原理原则是热力学的部分。所以热力学你们学好的话，这边对你来说应该是 piece of cake。然后 evaluation of equilibrium constant at different temperature， 在不同的温度下，平衡常数怎么改变？那这个我们才刚考过嘛。比如说给你298K 的时候的平衡常数，然后让你算在1000K 的时候的平衡常数，那一样是从这个演化来的，对不对？然后这个式子跟什么？跟这个这两个连立起来，对不对？所以你可以得到 NK 等于什么？记得这个吗？好，然后你两个温度，两个不同的温度，比如说这边是 K1 T1， 然后另外一个 K2， 它会有一个 T2 的，然后从这边我们把它整理过，得到的是凡特和夫那个 equation， 你就可以得到在某一个温度下，你如果已经知道它的平衡常数的话，你就可以根据这个关系式得到另外一个温度下它平衡常数的改变，对不对？好，对吧？可是我看很多人那一题都空白耶，这两个连立它是相减嘛，相减得到的是什么？那个这个式子就出来了，好，就可以算。所以这张讲完了。下面，不过确实也是啊，核心概念都在这边啦、啊。最高境界是哈，你看一个章节，你都看什么？看那个目录。嘿，你只要每一个章节它的那个，对，你如果发现都会，那其实对。好，来我们复习一下。平衡的基本概念啊 ，reversible， 所有的反应其实都是可以把它看作是可逆，只是说它的正反应跟逆反应发生的速率的快慢会决定它最后的什么啊？平衡常数嘛。热力学跟动力学的连结在哪里？动力学跟热力学的连结，他们互相是有关联的嘛？
关联在哪里？ K 等于什么？你如果是一个反应，它可以正向走，可以逆向走，比如说正向是 K1， 回来是 K2 好，或是 K-1， 那你两个速率常数相除不就是平衡常数？对啊，所以平衡常数它其实是跟动力学上面的性质是有关联、有关系的啊，不是说独立的哦。好，那你的 K 值越大的时候表示什么？ K 值越大的时候表示 K1 往正向的速率常数越大，反向的越小，所以它整个反应往右进行的倾向是比较大的。那你 K 值越小的话，表示反过来它往回走的倾向要比往正向走的倾向要大，所以它倾向在 reactant 的这一边。好，那平衡建立在什么样的情况？当正反应的速率跟逆反应的速率是相等的时候，那它各个物种的浓度看起来没有明显的，宏观上面没有明显改变的时候，我们说它达到平衡。好，这是宏观上面，但是微观下呢，它还是动态的，它反应还是持续在进行嘛，只是正反应它进行的正反应的速率跟逆反应的速率是一样的，速率跟速率常数不一样哦。啊，速率常数不一样，这个是速率常数，但是我们在说达到平衡的时候是速率，正反应速率跟逆反应速率要一样的时候。好，所以从微观下面去讨论 chemical equilibrium 化学平衡的话，它是一个动态的平衡，我相信这个概念应该从小就有建立起来，对不对？好，然后 molecules are continually reacting， 它们还是持续在反应的， even though the overall composition of the reaction mixture does not change。 好，所有的物种它的这个混合物，它的这个基本组成没有再有明显改变。好，那这个是从物种它们随着时间的变化来看的话，当它这个是什么反应物开始浓度减少，然后产物浓度增加到某一个时间点，它开始变成恒定的，表示它们达到了平衡。平衡它有一个概念，平衡它一定要从其中特定一个方向开始建立吗？不见得。你们以前有解决过很多平衡的问题，对不对？平衡问题应该很会算啊。比如说你给你一些特定物种的浓度，然后呢，它可以比如说从这边减少，然后这个增加达到平衡，或者呢也可以反过来，它这个是增加另外一个减少，你要从这边走或者是从另外那边回过来都是一样的，最后它达到平衡的时候所建立起来的平衡建立的时候，每一个物种的浓度会是一样的。同意哈，不管你从这边走还是向左走向右走，它最后达到的平衡点是一样的，因为那个平衡点是由平衡常数来决定的，来控制的。那这个是反应速率定律，是应该还记得嘛？哈，他会写哈，这次应该也有考，对不对？那应该也有大部分的人有写对，就是、有些人在很心虚的在这边。好，所以从动力学，你看正反应的速率，反应速率定律是跟从逆反应写起来。当它两边要相等的时候，当两边速率相等的话，你这样子写，好，那你重新排列组合整理的话，变成 forward 除以 forward 的 K 速率常数除以逆反应的速率常数，等于这个，那这个就是什么？平衡常数的表示方法。平衡常数我们一开始以前在学的时候，是不是就是学比如说它是一个 AA 然后 BB CCDD， 或者是简化，先简化变成 A 加 B 变成 C 加 D 好了，然后平衡常数是等于 C D A B， 对不对？它怎么来的？就从这边，从动力学，它
的动力学从它的速率常数相除的时候，那因为从这边嘛，正反应速率要等于逆反应速率，所以你最后得到的这个平衡常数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浓度的表示方法。好，那那个就是平衡常数，它就是一个比值啊。这个比值为什么是这样子表示？跟它必须要符合在达到平衡的时候，正反应速率跟逆反应速率要相等，所以你得到一个平衡常数的表示方式。好，那如果有前面有系数的话，那就是把它变成次方啊，这个大家应该都蛮熟悉的。那之后我们会跟大家介绍一个概念，叫做活性，有听过吗？活性或活度 ，activity， 没有听过。好，没关系，我们之后会跟大家介绍哈。那这个的话是，跟热力学，它也是一个热力学的 parameter， 一个概念哈，活度，那它跟浓度有一些关联，但是有时候不是直接相等。然后这边还有一些简单的练习，比如说这个化学反应式好了，它 KC 怎么写，应该很熟啦哈，这个应该不用琢磨太多。 KC 啊，就是这个浓度乘上那个 PCL3 的浓度还有氯的浓度除以这个的浓度。那如果一个反应反方向呢，反过来写的时候平衡常数怎么变，变成导数。哎，对，变成导数。啊，反应商数，反应商数，欸，这是好像有考一题跟这相关的。反应商数跟平衡常数有什么关系？他们有一样的表示方式，但是反应商数是在它还没有达到平衡之前的浓度，你把它可以带进去去算。那如果它得到的商数刚好等于平衡常数的时候，那表示这个反应它达到平衡。好，谢老师你记得吗？记得。好好，所以 Q are not necessarily equilibrium values， 不一定是要平衡的时候的那个值，反而相反的，它帮我们去跟平衡常数，就是它达到平衡的时候的值去做比较。那从这边可以去判断这个反应它要走的方向。好，这个是以前学过的，对不对？好 ，Q 等于 K 的时候，它就是在平衡。那 Q 如果是大于 K 的时候，要往左；然后 Q 小于 K 的时候，要往右。那为什么是这样？现在知道了吗？啊，跟热力学有关系，对不对？因为它热力学必须要 delta G 小于零的时候，它才是往右。好，那这个换一个方式写，就变成这个式子了。所以你现在知道它怎么来的，跟这个式子有关。这个式子是负 RT ln K， 对不对？所以 delta G 它基本上就是由 Q 跟 K 的比值来决定的， Q 跟 K 的比值来决定 delta G 它最后是大于零还是小于零还是等于零。好，那从定性上面的话，勒沙特列原理它是帮助我们从定性上面去判断它要怎么走，但是我们现在已经可以更深入的经过热力学的洗礼之后，你知道它可以从定量上面去看哈，它可以走到什么样的程度。那勒沙特列原理这个应该不陌生哈，你比如说一个化学反应，它的浓度改变的时候，它的压力改变的时候，它的温度改变的时候，这个反应要怎么去进行，它有一定的法则嘛。好，那主要的法则是什么？
它的法则是什么？来，量除美，勒沙特列原理它的法则是什么？最高指导原则。当然我们刚刚说了嘛，它帮助你，帮助我们去判断这个反应，当它有压力改变，有浓度改变的时候，温度改变的时候，它怎么进行，但是它的最高原指导原则是什么？怎么去判断？怎么进行？不是吧？写在这个投影片上面。当一个原来已经达到平衡的体系被扰动的时候，那它这个体系会怎么反应？当然，它会回到，它会回复吗？还是它会重新建立一个新的平衡？它会重新建立新的平衡。那旧的平衡跟新的平衡在建立的过程中，它的指导原则是什么？它反应进行的方向是为了要降低你现在带来的这个扰动对它造成的效的影响，减轻它的影响，它的反应就会看，比如说往左走或往右走，去降低它所造成的影响。哈 ，If a change of conditions is applied to the system in equilibrium， 哈，当这个本来已经平衡的体系，它受到一些条件的变化，状态的变化，然后它的平衡被扰动的时候 ，the system responds in a way that best tends to reduce the stress in reaching a new state of equilibrium。它会重新建立一个新的平衡。那怎么建立的呢？它会倾向去降低这个扰动所带来的那个冲击的方向来进行。哎，这个有学过吗？有吧，有吧，哈，就是它要去尽量的消弭它所带来的冲击，然后最后最终会达到一个新的平衡的状态境界。好，比如说改变浓度是一个方式，改变浓度啦，或者是改变压力啦，所以这边我们可以直接看过去。判断方向，这边有问题的举手，没有吧？没有，我们这边就可以比较快的带过去哈。好，我们再看一个例子好了，改变温度怎么去影响一个反应？比如说这边现在有这个反应好了，这是一个放热反应还是吸热反应？放热反应。那如果你现在加温的话，它会让反应往哪边走？往左边，对不对？那降温的话呢？往右边。好，所以这边 OK， 这是基本常识。那加入催化剂咧，加入催化剂会不会影响平衡？加入催化剂啊，不会。那它影响是什么？改变反应速率，通常是为了要加快它的反应速率嘛。那改变反应速率它是怎么达成的？降低活化能，让它改变反应途径，让它可以比较快的就反应过去，比较变成产物的这一方。好，所以这种问题，像这一类的问题，以前应该高中的时候做过很多。比如说一个反应给你，然后让你去判断，比如说改变温度啦，增加温度的时候，降低温度的时候，增加压力啊，或者是增加某一个物种的浓度的时候啊，或者是降低某一个物种浓度的时候，或者增加催化剂的时候啊，让你怎么去判断这个反应怎么进行。以前有学过哈伯法吗？啊，哈伯法治安，那它有什么厉害的地方？哈伯法自然怎么治呗？氮气加氢气，然后生成氨。那它是工业上面很重要的一个
一个反应，对不对？好，来制备氨气的。那这边的话也是充分应用到了平衡的概念。好，怎么说呢？来，我们看一下啊，它是一个实际上平衡问题的应用。好的，哈伯坊 used for the commercial production of ammonia， 工业上用来制备氨的方法。好，那来看一下这个反应，这个反应它要怎么样让这个反应进行的比较顺利到氨气的那边？你看，氨加氢，然后变成啊，不是氮加氢变成氨，然后这是一个放燃吸热，放热的反应。好，所以通常那个氮气哈，它是从空气压缩去得到氮气，然后氢气是从另外的来源哈 ，coal gas。那这个反应 is run at the temperature 450°C， 好，然后呢，氮气的压力大概在高压哈，在200到1000 atm 左右。那但是这个反应它的，你看啊，它 delta G 是小于零的 ，delta G 小于零表示它是一个自发反应。那 delta H 也是小于零的，放热嘛 ，delta H 小于零的。然后also variable 也是倾向让反应往右啊，但是 delta S 是大于还是小于零？小于零，因为你看这边的，我们才学过 delta N。这边是加起来的话是4啊，但是这边是2，所以 delta S 是小于0，是 unfavorable。 那这个反应它有一个问题哈，虽然看起来好像从热力学上面它是一个 favorable 的反应，但是从动力学上它是一个非常缓慢的反应。那我们怎么去利用 manipulate 去操控这种动力学跟热力学它的性质，然后让工业上面的制氨有比较大的残率，它反应 kinetics 非常慢嘛，尤其在低温的时候，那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啊？哈伯的 solution， 哈伯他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他就有几个策略哈，他就透过利用热萨特列原理的原则，第一个它去增加温度，增加温度是不是会增加速率？对不对？我们以前学过嘛，增加温度的时候是只增加正向的速率还是逆向速率还是都增加？都增加哦。好，它增加温度它会可以增加速率啊，但是呢它的 yield 最后的 yield 是减少的，为什么？为什么？对，它因为是一个放热反应嘛，所以它虽然同时增加了正反应跟逆反应的速率，但是它会倾向让反应变成往左走。那怎么办？那再加其他的策略，比如说加压，加压又可以让它再把反应再 push 我，让它逼它往右反应。好，所以加压，然后呢，增加某一个物种的浓度。压力，比如说它增加氮气的压力，增加氮气的压力是不是你根据热萨特列原理它也会 push 反应往右进行？ OK， 好，然后再来咧，还有一个策略，你去拿掉其中一个，比如说拿掉产物的时候，它会让反应怎么走？也往右走。好，所以它利用这几个策略去让第一个让反应速率提高，然后呢再促进反应向右进行，借此来解决它反应速率太慢残率又低的问题。好，所以这个是哈伯法制氨它的几个 mega， 它的那个小它的策略，成功的策略在这边，它是完全充分把那个化学平衡的问题还有动力学的问题发挥到淋漓尽致。这就是我说的化学家他有改变人类生活的能力，只要他把动力学跟热力学学好的话，哦，有没有？
你看这个反应，反应虽然 feral 但是太慢，反应的太慢，然后产率又低，所以呢它先加温，所以它为什么在450度 C 进行，它加温，但是加温的话它会让同时正反应跟逆反应速率都加快。好，没关系，它虽然它这个会不 favorable， 它会让反应向右，所以产率降低，但是它利用勒沙特列原理让反应还是持续比较倾向向右进行。它的几个步骤是什么啊？提高它的压力让它向右啊，然后呢把这个一产生马上收集起来，一产生马上收集起来，它就会让这个反应继续一直往右进行。好，所以它最后的话可以让它的产率还是达到可以符合他们的要求。好，然后呢温那个反应的动力学它的速率又进行得够快。好，借此来解决那个工业上面他们的对氨的需求。所以 increase the reaction yield and helps with the kinetics， 动力学上也达到需求，然后产率上面也达到需求。那这个反应它是 the reaction system never reaches equilibrium， 因为它只要氨一产生它就把它拿掉，一产生就把它拿掉，就收集起来。这是实际上哈伯法制氨的装置。好，所以平衡我刚刚说了，它会有各式各样不同的平衡，酸碱平衡是一个很重要的，这就是在讨论化学的这个学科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平衡。因为在很多的化学反应，在自然界的化学反应它都是在水溶液下进行，那既然是在水溶液下的话，它就会牵涉到 pH 值的问题，好，牵涉到酸碱的问题，因为水它本身也会有碱离。好，那这边我们先看一个东西，电解质哈，既然在要考虑在水溶液下的反应的话，很多的物种它们在水中都会解离，对不对？好，变成离子状态。那所以这边是以前大家学过的电解质的部分。那什么是电解质的基本定义啊？啊？在水中，对，在水中它会被解离出来。好，它会存在以什么样的形式存在？是分子吗？不是，变成是离子状态存在。好，变成离子状态存在。So electrolyte definition is a substance that contains free ions that makes the substance electrically conductive. 在水中会解离形成离子，离子就是带电粒子嘛，所以它会让这个溶液是可以有具有导电的能力的，导电的能力的。好，这个叫电解质。所以 the most typical electrolyte is an ionic solution， 是离子溶液。那但是有一些熔融的电解质一样，比如说 NaCl 的液态，它的熔融态不是水溶液态，一样也是电解质，它一样可以导电。那通常的话电解质包括了酸、碱、盐，所以我们在探讨平衡的时候，我们会先来考虑酸碱盐的问题。先酸碱的问题，盐是什么的问题 ？KSP 溶解度的问题，以前学过嘛 ？KSP 溶度积常数，好，所以其实都是在讨论电解质的问题。好，那但是有一个先决条件哦，这一些物质它溶到水溶液当中的话，它会先第一个要考虑的是溶解的问题，溶解，好。Dissolution， 溶解 ，dissolution， electrolyte solution， 它是溶解，它不管是盐的溶解啦，还是一些酸的溶解、碱的溶解，或者是甚至一些生物分子 DNA， 它都是在水溶液下进行的，所以它的 solution 溶液是怎么形成的？我们先来考虑，从微观下面来考虑溶解的这个问题。溶解要怎么发生？
一个有一些物质好溶，有一些物质不好溶，有一些酸它的 pKa 大，或者说它的 Ka 值大，有一些酸是弱电解质，那个 pKa 啊那个大小不一样，那这个是跟什么有关系？一定跟它溶到水，它要溶到水嘛，所以一定跟水有关系。啊，极性有关系。我们以前在讲溶解的时候，有没有第一个学过极性互溶？有没有极性互溶？但是为什么有极性互溶的这件事？啊，来杨念真。为什么极性互溶？为什么说那个，比如说油性的它难溶于水，但是可以溶于那种有机溶剂？为什么？分子作用力。分子作用力会啦，会有关系。那什么样的分子作用力，它导致什么样的结果？它为什么？因为分子作用力造成它最后极性溶于极性，非极性溶于非极性。嗯，氢键吗？不是。为什么极性会溶于极性，非极性溶于非极性？它背后有什么原因在操控它？形状吗？来，洪胜雄，啊，你来，跟鬼域有关系？鬼域哦，有，但是关系不那么直接，不那么大，会有关系，有关系，但是还有更深的关系，对，脑力激荡，有一些溶解它是吸热，有一些是放热，对不对？啊，所以跟 delta H 有关。那溶解还跟什么有关？它的 entropy 会不会改变？也会。啊，所以最后它到底能不能溶，跟什么有关？跟 entropy 吗？还是跟 entropy 还是跟什么？哎，跟 free energy， 所以如果我们上学期的那个代表性关键字是 wave function， 这学期的代表字就是 free energy。哎，一个反应哈，不管是它是一个化学的过程，还是物理的过程，物理现象，或者是化学现象，化学反应，它能不能够自发，都跟它的 free energy 有关系。delta G 一定要小于零的时候，它才能够是自发的。跟这个有关，好，啊，为什么有关？好像下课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你先想一下哈，我现在先跟你们说的是跟 free energy 有关，然后你们回去思索一下，看明天能不能有人告诉我为什么是跟 free energy 有关。好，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